结束了上一集两天一夜的京都之旅后，我们来到京都车站，准备搭 JR 新快速列车前往大阪。新快速列车是 JR 中车速仅次于特急的列车，其实速度差不多，但是价钱却不到特急的一半。如果不是持有特殊 pass 的旅客，建议大家可以坐新快速列车比较划算。大阪车站据说是关西地区最大的车站，集结 JR、大阪地下铁、阪急电车、阪神电车等线路。而这四条铁路是由四间不同的公司运营，以 JR 大阪站为中心展开，真的是十分的复杂。虽然 Google Map 资讯非常清楚，但还是稍稍的迷路了一下，耽搁了一阵子才找到方向。要前往大阪车站的观众朋友，建议来之前一定要做好功课，才不会迷路哦。在新斋桥的连锁咖啡店简单吃了早餐之后，我们便前往南波旅游服务中心取网络上订好的大阪周游一日券。排队取票的过程中，认识了一位有多年大阪赏樱经验的大哥。多亏他的带领，我们少走很多弯路，沿途没有驻足太多，直奔御座船的售票处换票。虽然目的是直奔售票处，但是沿途满开的樱花还是让我决定果断放生那位大哥，慢慢欣赏沿途超美的花海。御座船原价是1500日元，但我们用周游一日券可以免费跟售票口兑换乘船券。换完票后，距离发船时间还有一个半小时，刚好可以去参观大阪城的核心天守阁。价600日元的天守阁门票，一样可以用周游券直接通关。最厉害的是直接跳过排队人潮，犹如大阪城君王般的尊荣感。大阪城天守阁最初是在丰臣时代建立，是日本最大的城堡。现在的版本是经过多次战火后三度重建的版本。在八楼的瞭望台可以俯瞰整个大阪四周的美景。也可以看到每个屋顶上都有一只黄金鱼虎，据说它有喷水吸火的能力啊。馆内有很多历史文物，但因为规定34楼不能拍照，所以我只简单拍了一些，便放下相机认真欣赏战国时代的历史真迹。参观完天守阁，我们小跑步来到搭船处，刚刚好赶上搭船时间。在这边石墙上有一块人面石，据说是为了驱魔避凶而迁入。各位观众觉得有像吗？其实大阪城境内还有非常多可以互动的区域可以玩，但由于我们只在大阪待一天，所以我们只能先走马看花，以后再来一次深度旅游。逛完大阪城，总算可以好好停下脚步来欣赏这片浪漫的樱花林。我们散步来到这区东边的大阪城公园，草皮上坐满了来赏樱的日本人们。大家都是有备而来，除了必备的漂亮的野餐垫，
准备的食物更是看起来都超级好吃。日本樱花绽放的时间大约是3月底到5月之间，很多预测机构都会在网络上发布预测的开花时间。想规划日本赏樱的观众朋友可以参考日本气象株式会社、 Weather News、 Weather Map 等网站。这些网站在开花之前都会持续的更新资讯，除了靠预测之外，就只能靠缘分啦。天气真的非常好，能在这样的阳光下欣赏满开的樱花，真是太幸福了。若能在樱花绽放的时刻开着车跟家人到附近的樱花树下野餐，人生还有何求呢？的赏樱行程结束，看了一堆日本妹准备的精致野餐，我两个都快饿炸了。在地铁旁边看到这间绿色的摩斯汉堡，没有被赏樱人潮塞满，二话不说就是这间了。虽然招牌是绿色的，跟台湾看起来不太一样，但吃起来真的是完全没有差别，还是超好吃。接着我们继续使用大阪周游一日券，搭乘大阪地下铁来到惠美须町站。进入通天阁一般展望台的票价是900日元，这边一样凭大阪周游券就可以免费进入参观哦。在进入通天阁之前，会先经过喧嚣的新世界商店街，这里有很多浮夸的巨大招牌，拍起来非常有画面张力，也极具大阪的特色。通天阁的幸运之神是比利肯，据说帮比利肯的脚底搔痒可以带来好运哦。商店街可以看到许多昭和时期的日本游戏，平常只有在卡通才看得到游戏，来这边可以花点小钱体验一下。以我先前在夜市百发百中的经验来说，我觉得这根本小 case。回来看影片才发现，我明明射超准，那盒子里面根本装石头吧。射不动上面，改射下面，很显然就是给射便宜的饼干啊。为了我们的一日行程，趁着太阳下山之前，得再度踏上地下铁，前往下一站啦。搭着大阪地铁来到我们的最终站道顿窟与新斋桥，这两条街是大阪最经典的两条街。无论是想吃美食还是购物，这里都能榨干你的荷包。大家一定都对这个地方不陌生，这个地方真是太火红了。这里是新斋桥经与龙桥经的交界，据说在这里人们都会摆出一种神秘的姿势，就是这个固力果跑跑人的经典胜利跑姿。当红韩国女团 aespa 的卡丽娜又来这边拍照，弟弟瞧了很久才帮我拍出这张一模一样的照片，结果我们拍得太忘我，回来才发现没有买到库利果泡泡的经典纪念，好可惜啊。
到这边，我们的大阪踩点行程算是圆满落幕啦。虽然大阪周游一日券还有超多景点可以免费参观，但是我们决定见好就收，毕竟旅行的重点是要开心没有负担。这次不会是我们大阪最终章，未来我们一定会回来，把这座有趣的城市玩得更加透彻。结束前必须介绍一下这间神作拉面店，我们是无意间经过就走进来吃，没想到拉面的汤底十分顺口，满满的大白菜也超香，炸鸡更是多汁又滑嫩，一定要来吃吃看。这间名门鲷鱼烧也是必吃之一，虽然我也是随意经过就停下来买，但真的很好吃耶，外酥内软，内馅很烫，但是被烫到还是不影响好吃的感觉。就用好吃的鲷鱼烧为我们的大阪画下句点吧。